欣赏完动态的舞蹈后，请大家调试一下心情，准备聆听林以婷同学带来的溜冰圆舞曲。作曲者华特菲尔是一位舞曲创作者，被称为法国的圆舞曲之王。这首溜冰圆舞曲按照原文翻译应该被称为溜冰的人们圆舞曲，描绘人们在冰上滑冰的情景，就像是冰上芭蕾舞的场面，一个个展现在人们的眼前。